30号，有网友爆出，还没出道的时候，黄子韬曾在 QQ 签名上祝张艺兴生日快乐。不过画风的确有些肉麻，他写道：“喜欢你做的每个旋律，喜欢你跳舞的每一种感觉，生日快乐，亲爱的心。”而两人的合影旧照也被网友翻出，照片里涛涛和小绵羊还十分的青涩，发型穿着都能看出些年代感呢。看来两人关系一直很是要好，网友们纷纷围观并留言：“涛涛小精灵太可爱了。”很重感情的一人，对队友真的没话说。萌瓜新闻，想看黄子韬、张艺兴再同框呀？报道。